今天要外出拍摄啦！自从上次教了大家几个拍照知识教学之后呢，反应非常良好，像是我们的闺蜜穿搭，还有出游穿搭。那今天教大家的是比较特别篇的，如何拍出这些美照之后呢，还能帮照片更加分，就是来色调教学啦，看下去吧。首先第一个教大家色调就叫做韩系奶油色调，我自己命名的啦。就是如果你是喜欢那种版面干净啊，然后看起来很韩系风格的话呢，一定要收藏起来这个色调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很重要就是服装啦，服装一定要以浅色系为主，像是白色、奶茶色，或者是我今天的包包咖啡色。那我今天的鞋子也很重要，我鞋子是搭配那种粉嫩粉嫩的色系，记得一定要那种浅粉色的，整个让画面感非常和谐。我今天选的就是那种比较偏干净白色的建筑物，这样搭起来的话，颜色调出来，你的画面感才会又干净又有韩系风格的感觉哦。接下来教大家调色啦。那我今天所使用调色的滤镜呢，都是 Lightroom 这个 app。那我自己本身喜欢这个功能，是因为第一，它的那个每个细节的地方有非常多；再来就是它的颜色是可以另外拉出来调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 app 非常实用。第一张照片我们就来调给大家看，怎么调出韩系奶油风格。首先原本的照片就比较暗一点，对不对？但不用担心。首先我会先调对比，对比把它拉浅。就是对比，就是整个画面感不会那么的重，把它颜色整个拉浅之后呢，把亮部的地方也拉浅一点点，然后阴影的部分呢，你一定要往上加。有没有看到？就是如果你阴影拉重，它就变很深，可是你把它往右边加的话，整个画面都亮起来了。所以我超爱阴影的，只要阴影一加，然后你的画面又干净的话，基本上这个照片就已经完成了60%左右。因为我刚刚说是韩系奶油风格嘛，奶油就是一点点暖暖的感觉，所以呢，我会把暖色调的地方调一点点上去，大概3或4就好。那接下来呢，我还会调个东西叫做锐化，因为很多照片调完的时候，你会觉得画质很差，那是因为你没有调它的锐化度。第一个要教给大家的韩系奶油风格滤镜就调好喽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最主要只要记得两个重点，第一个就是你的背景跟你的服装一定要走浅色系，然后第二个就是把画面尽量的拉亮。只要亮了之后呢，你的画面又干净，整个版面就会看起来很白皙，然后很奶油风格的感觉。接下来要教大家的色调呢，就是少女粉嫩感色调。这个的话，我个人觉得非常可爱，就是很适合那种情侣拍啊，或者是你想要营造出少女感的话呢，就可以用这个色调。一定要记得搭配这种色调，要选那种可爱一点的背景，像我今天选就比较童趣一点的小城堡来当做我的背景。那首先呢，第一个我会调的一样是我们的光线打开，我会先调对比。对比的部分呢，请帮我往亮的地方拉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的画面感不能太重。然后在阴影的地方来咯，请把它大大的加亮，能有多亮就加多亮，这个时候其实你的画面就干净了非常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一点点颜色来做点缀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的紫色可以往上拉，就是粉紫色往上拉，你整个滤镜感就开始比较偏粉粉嫩嫩的感觉。那重点是因为这个粉色啊，会连带你的身体，就是你的肤色也变得很粉嫩的效果，所以我个人很喜欢，就是充满少女感的感觉。好，粉调的滤镜调好啦，整个人的氛围就开始可爱起来了。如果你想要让你的版面看起来很空灵，然后很清晰，然后很少女的话，就可以选择这个滤镜色调哦。接下来带大家的这个色调呢，它叫做日式小清新，非常喜欢这种日式干净，然后有点通透感的感觉。背景的部分呢，可以用天空或是绿叶做点缀，我觉得这个色调非常适合春夏。那首先呢，我会先调一样，就把我们的亮度打开，光线对比呢，我会整个把它拉低，就是让画面感比较不用那么重一点。然后亮部的地方呢，我会把它调亮一点，因为我觉得小清新就是要给人家那种很清爽的感觉。阴影的地方呢，也是尽可能的把它拉高，你整个画面感觉看起来很亮。白色我也会把它拉高一点，然后黑色调浅一点点。接下来最重要就是我们的颜色的部分啦，因为日式小清新嘛，就是比较偏蓝偏绿色一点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会把冷色调色温调低，然后呢自然饱和度我会调高一点点，就是让我的洋装还有背景跳出来。接下来有个非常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它的效果了，还有个分割色调。这边记得这边是可以调亮部跟阴影，我会把我的阴影调蓝一点点，因为我觉得日式就是要有通透的感觉，然后再把它拉低一点。然后还有个功能非常重要，小清新很适合用这个去朦胧的功能，这个功能呢把它拉低一点点，
那这个功能的话呢，它就是可以让你的照片看起来雾雾的，这个就非常适合日式小清新的风格，是不是差超多？就是整个感画面感都很清新起来。大家记得，我觉得这个滤镜非常适合给衣服啊走比较清新的颜色，蓝色，或者是你是日系古着风的话，也很适合这个色调。接下来就搭这个滤镜呢，这几年非常红，有点怀旧胶片的复古感。那这种风格的话呢，我觉得背景一定要选那种饱和度比较重一点的，像我今天就是选这种花，但是它是比较深一点的玫瑰花，然后有这种搭配这种红砖墙，超级适合的。那拍摄系列的色调，大家一定要记得不要到那种阴暗的地方或者是室内，这样子的话光线不足的话呢，调出来会有种颗粒感，而且颜色有点糊糊的感觉，就是让你的整个照片看起来灰灰旧旧的感觉。所以亮部我会调低，阴影的部分呢我会调低一点点，就是也是让它变深一点，然后白色我可以调亮一点，然后黑色再调深一点，你看整个照片就很有那种偏暗一点的那种效果感。可是因为你原本拍的时候是亮的，所以就是那种光跟亮非常完美的交合在一起。接下来我就会调颜色，颜色的部分呢，我只要调自然饱和度就好，就是把所有颜色都调往上加一点点，要稍微重一点点。然后接下来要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非常重要，就是在这个效果里面呢，往下拉会有个叫做颗粒，颗粒感就是会大大加分这个照片的那种复古程度，把颗粒拉重。立马就有那种电影的效果了，我跟你说，这是不是差非常多啊？因为你看我们的 before 的光线啊，就是非常的亮，非常就是很清晰，所以我在调的时候颜色拉暗，并没有影响到我整个画质的效果，所以大家记得这个小技巧非常重要哦。以上就是今天教大家的色调教学啦。照片拍的美之外呢，调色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学会了吗？而且我今天穿的鞋款通通都是我们家的春夏款式，颜色非常缤纷可爱吧。大家出游拍穿搭的时候呢，鞋款也记得非常重要，所以大家可以到我们的官网去挑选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